在下宋青书，奉掌门人之命，挑战各位在场的英雄豪杰。宋青书凭什么挑战天下英雄豪杰？宋青书，小小的峨眉派竟敢口出狂言！来者何人？夏青。夏青，宋青书，我要替所有武林同道来教训教训你。这是什么武功？非我们武当，也不是峨眉路数。你轻啊！少侠不行啊！哼！丐帮吴大器领教。吴长老，帮主，丐帮不能丢人。不能丢人，就打肉。失传的武学，还有哪位英雄来赐教？明教白眉鹰王，殷前辈，可否承让一下？当宋远桥前来领教。宋大侠，哼！爹，宋青书，手下留情啊！
白骨爪。无忌，我与峨眉派交情不符，从不知峨眉派有这门邪恶功夫。峨眉派创派祖师郭襄女侠，外号小东邪，武功中若带3分邪气，却也不足为奇啊！江湖规矩，擂台之上，生死无命。秦叔，秦叔啊，秦叔，这是为什么？他是我的亲爹呀！秦叔，秦叔，孩子，爹，孩儿明白了，孩儿明白了。一失足成千古恨，秦叔，我的孩子，还了孩儿欠的债，还清了，秦叔，秦叔。不要记恨，只若秦叔啊，我的孩子。没人敢站出来，谢逊就归我峨眉派了。赵无忌，你终于出手了。为义父，我这无忌只有得罪。很好，记得我说过的话吧，我要亲手杀了你。前辈，我知道几百家武学，我实在看不出这周芷若使的是什么阴邪的武功。九阴白骨爪。九阴白骨爪。据我所知，九阴白骨爪是100年前威慑武林的阴毒武功，常有耳闻，但是久已失传，谁也没有见过。今天总算开眼界了。无忌学的是九阳神功，而周芷若学的是九阴白骨爪。这一正一邪，一阴一阳，难道这是天注定？
教主念情，出手软弱，恐怕要麻烦了。一个是情深似海的义父，一个是亏欠恩情的旧爱，也真难为他。别碰我！让阴谋的鹰爪来领教周掌门的九阴白骨爪。外公退下！家主，我正式下令，退下！是。周掌门，明教认输了。还有谁愿意来领教我的九阴白骨爪？哪位出来赐教？峨眉派掌门人季冠群雄，武功天下第一，还有哪一位英雄不服？慢着，我周天不服。那就请周英雄下场比试。让我比试？笑话！我打不过他的九阴白骨爪，还比什么比啊？既然周英雄自知不敌，那便是服了。哎，我自认打不过他，可我就是不服，有什么不可以啊？啊！除了这位周英雄之外，还有哪一位不服啊？有哪位不服者，本座接受挑战。空智大师，既然这样的话，那便依英雄大会事先的决议，金毛狮王谢逊交由峨眉派处置，这是群雄的公决，任何人不得有异。那就请少林把谢逊交给本座。金毛狮王谢逊囚于本寺后山小山峰上，今日天时已晚，请先行用斋。明日有老僧引导周掌门前去开棺释酒。我都依你的吩咐办妥了，可以放了掌门方丈了吧？元真，我认为可以放人的时候，当然就放，用不着你来啰嗦。周芷若突然冒出头来，虽然出乎我的意料，但也不能影响我的计划。不能。我越想越不对呀，连无忌都打不过杜鄂等3位老僧，何况周芷若？我看他此番非宿命在小山峰上不可，结果仍由少林派称雄逞强啊！整个屠师大会都不见陈坤、陈友谅，我担心明天陈坤另有阴谋。无忌，你的伤。有九阳神功护体，内伤进去，功力全然恢复了。无忌的内功修为实在是浑厚无比，要是换了常人受此重伤，纵然有高手医治，少说也得有1-2个月方能痊愈。可是无忌能在几个时辰内痊愈，若非亲眼所见，真是难以相信呐。我有事，我先出去一会儿。你重伤刚好，一切小心啊。
你不问问他到哪儿去啊？自是找周芷若去了，我又何必说破呢？哼，我越来越感觉到你有你的可爱之处了。名叫张无忌，请见贵派掌门人。请张教主暂候。是。厉派掌门人说男女有别，晚间不便相见，请张教主回部。请转告贵掌门人，张无忌有要事相商，有关明日领取谢逊之时，须过金刚伏魔圈。张教主，请回吧。让他进来吧。请。我对你不起，心中万分抱愧。过去的事不用再说了。什么是金刚伏魔圈？一幅被囚之处，由少林3位得道高僧渡恶、渡劫、渡难坚守。他们不但武功登峰造极，更有与三僧做了30年的苦禅。他们早已彼此心意相通。你怎么知道？为救义父，我曾闯过，可是无功而返。芷若，周掌门，我的实力你很清楚，对付三僧，我都无可奈何。你认定我峨眉派成不了事？你的意思是集峨眉全派去对付金刚伏魔圈吗？不错。那只会增加无谓的伤亡。只有一法，咱们2个联手，就会有机会。我以纯阳至刚之力牵缠住3位高僧，你则以阴柔之力趁虚而入。一旦进入金刚伏魔圈，咱们内外夹攻，一定有机会获胜。到时候，请对我义父手下留情。周掌门，你我曾经有过婚姻之约，我丈夫刚刚过世，加之今日我又没有伤你性命，旁人定然要说我对你旧情复燃。若我再邀你相助，天下英雄人人都要骂我不知廉耻、水性杨花。张教主，我俩只需问心无愧，旁人言语，理他做什么？张教主，咱们2人孤男寡女，深宵共处，难免要遭人非议。你快请吧。周掌门，你自幼就待我很好，为了义父，我盼你再赐一次恩德。张无忌有生之年，不敢忘了高义。静玄师姐，送客。义父的生死都系于此举，我个人的颜面屈辱又何足道哉？哪怕要我跪地磕头，我也绝不犹豫。张无忌，掌门人叫你出去，你还纠缠些什么？周掌门，你还不走？张无忌告辞了。碰了一鼻子的灰，是不是？你知道我去找芷若，为了谢氏王，我相信你做任何事情绝不会犹豫，只是你的用心反而会越弄越糟。明天屠师会对大家都很重要，会有什么变化大家都不晓得。无忌，你自己要养足精神。怎么不见外公他们？明天的屠师会是陈坤和陈友谅他们所设计的，我担心我们会中他们的计，所以我请鹰王先去查一查。
不过少林寺这么大，咱们地形又不熟悉，就怕是白费功夫。总比我们现在坐以待毙的好吧？霹雳雷火弹，这是西域大师国从咱们中国学的造火药之法，研发出这种携带方便的烈性火药，其威力就这样小小的一颗，就能让整个房子飞上天。明天呢，你就听我的信号动手。是。我要让天下的各门各派葬身少林，到时候天下唯我独尊。昨日比武较量，峨眉派掌门武功盖世，一压群雄，请周掌门与老衲一起至后山提取金毛狮王谢逊。那就烦劳大师了。请。狮王囚于地牢之中，看守地牢的是地派的3位长老。空至参见3位长老。这位就是昨日比武胜出的峨眉派掌门周芷若。周掌门，如果你能胜了本派3位长老，你就可以破牢取人。3位高僧既是少林派的长老，自然是武功精湛。本座若是以1敌3，非但不攻，而且不敬。周掌门要是找1、2个人帮忙的话，也未尝不可呀。本座承天下英雄相让，侥幸夺魁，所倚仗的不过是先师灭绝师太所秘传的本派武功。若是以3敌3，纵然得胜，也未能显得先师教导本座的一片苦心。但如若以1敌3，又是对主人不公。那这样吧，我叫一个昨日伤在我手下的小子与我联手。这小子当年曾被先师3掌击得口吐鲜血，天下皆知。我想如此可以不损先师威名。这丫头记仇，小子长小子短的，存心当众侮辱我们教主。他不过是为峨眉派争个颜面，为了义父，我当委曲求全到底。张无忌，你出来吧。多谢周掌门昨日手下留情，饶了小子性命。昨日你被我打得重伤呕血，我也不指望你能帮上什么忙，只不过做做样子罢了。一切遵命而行，不敢有违。张教主今日又来赐教了，尚请3位大师见谅。好说好说。这位峨眉派掌门说道是昨日一压天下群雄，难道他武功还在张教主之上吗？不错，晚辈昨日在周掌门手下重伤呕血。哦，那老僧3人要受教了。我不会客气的。
咱们的长老死了，是他，是峨眉派下的毒手。哼，九阴白骨爪未必便是天下最强的武功。我们动手吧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系菩提闻说是经，深解意趣，涕泪悲泣，而拜佛言：昔有世尊。我说如是甚深经典，我从昔来所得慧眼，未曾得闻如是之经。世尊，若复有人得闻是经，信心清净，即生实相。世尊，我今得闻如是经典，信解受持，不足为难。若当来世后500岁，即众生得闻是经，信解受持，是人即为第一希有。何以故？此人无我相，无人相，无众生相，无寿者相。我以往昔节知解时，我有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、寿者相，应生嗔恨，菩萨须离一切相。告须菩提，如是如是。若夫有人得闻是经，不畏不惊不怖，当知是人甚为稀有。如我昔为歌利王割截身体，我于尔时无我相，无人相，无众生相，无寿者相，何以故？我于往昔持节知解时，我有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、寿者相，应生嗔恨，菩萨须离一切相。我不能恋战，先将衣服脱下再说。义父，无尽孩儿，我一生罪孽深重，在此听经忏悔，正是心安理得，你何必叫我出去？义父，孩儿得罪了。
不是你的儿媳妇。张无忌薄情负我，当着天下人的面要我难堪。我立过誓，要你金毛狮王的命，也让张无忌痛苦一生。党连长，别杀狮王！我周天求你了，求你了，求你了，张教主，不好了，快救狮王啊！我要让你亲眼看见，金毛狮王的死是你造成的。我求你了，求你了，我求你了！你想找死吗？错了，我要让你见识一下什么才是真正的九阴白骨爪。三位师叔，张教主与本派有恩，还望手下留情啊！佩服，佩服，善哉善哉！张教主，你虽胜不得我三人，我三人也胜不得你。谢居士，你请自便吧。阿弥陀佛。女侠，怎么样，尝到我九阴白骨爪的滋味了吧？今天，你本该死，但是看在贵派始祖郭襄女侠的份上，我暂且饶了你。你若再犯，必遭天谴。芷若，掌门人，走吧，这里没我们的事了。张教主，我们告辞了。走好。张教主，是舍则该舍。承蒙多次援手，大德不敢言谢，还望告知方明，以便张无忌日后心中感怀。终南山后活死人墓，神雕侠侣，绝迹江湖。日后丐帮大事，请张教主尽力周旋相助。无忌遵命。黄山女子，成坤，成坤，你站出来，当着天下众英雄，将诸般前因后果给我讲清楚。义父，他不是成坤。成坤，你改了相貌，可声音却无法改变。刚才一咳嗽，我便知你是谁。成坤，哼。
谢逊，就算你认出师父我，又奈我若何？无耻之徒！阿弥陀佛。义父，成坤，你到底搞什么鬼呢？你！走！快！走！成坤，你的诡计已经被我们识破了，到现在你还不束手就擒？成坤，今日之事，全自你与我二人身上所起，种种恩怨纠缠，须当由你我二人来了结。师父，我一身的本事是你所授。成坤，你杀我全家，你的大恩大仇，今日咱二人来算个总账。谢逊，江湖上有多少英雄豪杰命丧你手？今日你更招来明教，来我少林扰乱佛门福地，与天下英雄为敌。我真后悔传授给你武功。今日该是整理门户，整治你这欺师灭祖的不孝之徒。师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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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成坤，当年你传我这招长虹惊天之计，说道若是击中敌身，便当运回元气功伤敌。你为什么不运功啊？是不是年纪老了，无功可运了？义父，你怎么不还手啊？他是我师父，受他一拳两掌，原也应该。师父，谢逊欠你的已经还了，现在要讨回我的债了。武戒啊，下令，咱们合力教训奸贼陈坤。义父的脾气，外公清楚，他跟陈坤的私怨是绝不许任何人插手的。哎呀，不好啊！谢师王危险了！哎呀，你又在说什么癫话？没有啊！我下过地牢，里面光线不足，义父双眼以下20多年了，听声辨形的功夫早练得烂熟，以耳代目，反而有利于义父。张教主，此人自有天庇佑，别担心。多谢高僧。你怎么发现这个的？幸亏你外公抓到了这个陈友谅，要不然我们早就被这霹雳雷火弹炸得粉身碎骨了。
姐！啊！义父，狮王，怎么了？狮王，阿弥陀佛，因果报应，善哉善哉。成坤，我本该打你一式3拳7伤拳，但你双目以下，武功全失，从此成为废人，再也不能在世间为恶。剩下的11拳，我也不用再打了。三弟，三弟，狮王，三弟，三弟。成坤，你杀我全家，我今日毁你双目，废去了你的武功，以此相报。师父，我一身武功是你所授，今日我自行尽数毁了，还了给你。从此以后，我和你无恩无怨，你永远瞧不见我，我也永远瞧不见你。怎么，谢施主，你真的要出家吗？弟子谢逊罪孽深重，盼方丈收留，赐予剃度。谢逊，你过来，老僧收你为徒。弟子不敢妄此福缘。我若拜空文方丈为师，乃属原字辈弟子；我若拜你渡恶禅师为师，乃是续空字辈排行。这样岂不是和空文方丈平辈了吗？不好，不好！空故是空，缘亦是空，我向人相好不懵懂。我向人相好不懵懂，我向人相。弟子顿悟，什么师父、弟子、辈分、法名，与佛家尽属虚幻。师父是空，弟子是空，无罪无业，无德无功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善哉善哉，你果然与我佛有缘。你归在我的门下，仍是叫做谢逊，你懂了吗？弟子懂了。牛石谢逊，皆是虚影，身既无物，何况于名？去修去修，才得悟道，莫要更入魔障。阿弥陀佛。
傻孩子，你义父进得高僧点化，重新为人，你应该替我高兴才是。为什么难过呢？义父苦了一辈子，无计自责，没来得及好好孝敬义父，没有尽为人之子之道，让义父颐享天年。木与青灯伴我一生，这才是我颐享天年之处啊！义父，尘世俗事皆抛诸脑后。无忌孩儿，你的个性和你爹一样，凡事都在替他人着想，导致自己的生活一团糟，间接地伤害了自己，也伤害了爱你的人，而你自己却不知道。经历了那么多事，你也该长大了，要为自己活，选择自己的路，不可再犹豫不决，优柔寡断了。想起昨天的激战，何等凶险之极！想不到这个地牢竟能让义父返璞归真。无忌，我在这儿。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没什么。没什么。你呀，有什么事情都写在脸上，在为你义父伤心，是不是啊？你义父找到新的人生，你应该替他高兴才对呀。无忌啊，我跟你初次相遇在绿柳山庄，后来一起掉入地牢，跟现在这情形差不多啊。差多了。啊？嗯？你坐下。干嘛？你坐下呀。哎，你干嘛啊？哎，
你干嘛？这样才跟绿柳山庄的地牢中一样嘛。张无忌，讨厌了，不理你了。你真的生气了？我是逗你的。如果有那么一天，我不再是明教教主，咱们两个就找一个没有人烟的地方，在湖边搭个小房子，房前栽着花，盛夏的时候可以喝茶、下棋、弹琴。最好湖里面种着莲花，下雨的时候可以赏月观莲，秋天划船采莲藕。你真这么想啊？我现在已经无家可归了，你要好好待我，不能欺负我。我当然会了，你为我付出那么多，我总觉得亏欠你，我会好好报答你。怎么了？我不要你对我有感恩的心，我要你对我真情诚意。我这张嘴太不会说话了，我该打，该打。那就不生我的气了吧？你们两个老鬼苦苦缠着我，到底要干什么？哼，很巧，我们碰上了瞎了眼的陈坤和陈友谅师徒。他们说你周芷若身上有屠龙刀和倚天剑的武功秘籍。哼！你们听陈坤胡说八道。那你告诉我，你的九阴白骨爪是怎么练成的？你师父灭绝老尼他都不会，你怎么会的？你说不出来了吧？武功秘籍我倒是有，在练成之时我早已毁了。废话，练成二字谈何容易？这屠龙刀、倚天剑号称武林至尊，所藏秘籍岂同泛泛？虽然你的武功出类拔萃，但也没有达到登峰造极的地步。否则的话，我兄弟二人早就死在你的手中。我说毁了就是毁了，没空跟你们胡说八道。哼！你二人作恶多端，加上多年的积怨，今天我就铲尽除恶。无忌，等等，你们两人怎么来了？郡主，你们二人不在狱中保护我爹，跑到这里来干什么呀？郡主不知道，知道什么？王爷被朱元璋打得节节败退，10万大军不到1万，已是狼狈退回大都去了。郡主身为元朝王室后裔，怎么和这个家伙混在一起？
与敌方的明教为伍。我和我爹已经划清界限，朝廷的事与我无关。你们背弃了我爹。树倒猢狲散，人生本来就该是跟着强者走，我们岂可留在败军之中？好了，明明，你不要跟他们俩多说了。我一见到他们，就想起小时候的事，心头就有气。1271，跟着我不顺眼。哎，等等！两位师傅，你们别再逞能了。无忌，看在他们两位是我师父的份上，现在又受了伤，放他们走吧。看在明明的份上，暂且就饶过你们。两位师傅，好自为之啊！谢君主。